猫需要补钙吗？答案是肯定的。猫在成长的每个阶段都需要补钙。在幼猫时期，它们的骨骼和牙齿正在快速发育，充足的钙质是确保其正常生长的关键。就如同建造高楼需要坚实的地基，它们的身体也需要足够的钙来构建强壮的骨骼架构。等到了成年以后，一般情况下成年猫是不缺钙的，但如果长期饮食不均衡，消化功能差，就可能会缺钙。如果你家猫常常食欲不振，会出现行走不稳、一瘸一拐的现象，或者牙齿松动、容易断裂，那么大概率是缺钙了。那么如何给猫补钙呢？第一，食补，选择优质的猫粮，满足猫每天所需的营养元素，也可以煮一些牛肉、鸡胸肉、鱼肉来补充营养。第二，晒太阳，晒太阳可以帮助猫咪补充维生素 D， 从而促进钙的吸收。但光靠晒太阳补钙是远远不够的，因此最简单直接的方法还是第三，开小灶。给猫喂食一些高钙牛奶，比如医保硬核高钙牛奶，每包钙含量300毫克，比普通宠物牛奶钙含量提升25%。要知道，乳钙是公认的优质钙源，相当于是牛奶的精华，进入猫咪胃里无需胃酸参与，可以直接被吸收，不伤肠胃。因为光补钙是不够的，猫也要能吸收才行，而这里面含有的维生素 D3就能很好促进吸收。医保硬核高钙牛奶还是伊利大厂研制，安全可靠，关键是零乳糖，有乳糖不耐受的猫也可以放心喝。